原来我仲未忘记到。俾啲时间我，一定会弥补翻当年嘅错。呢个项目公司投咗几钱落去，你唔系唔知道嘅。如果真系祸咗嘅话，我睇你点死。你俾啲时间我，我一定会处理好 Linda 埋佢件事。为元朗安公牛王院呈现家族荣耀之继承者，今晚8:30翡翠台。